小兰这一支是干嘛？居然可以把荧幕投上去，太厉害了吧！而且它是无线，这叫什么名字？食物投影机。其实无线投屏有很多的方案，都是可以很完整的讯号传输，要看你摄影机的功能在哪里。我现在在这里控制，你都可以看到我这里。可是我在这边按东西，它没有办法反应回来，这个就是没有办法做互动的。他一边在弄东西，我这边捣乱，对，这就是互动。我这里可以控制他的，他应该很生气，看他跑走了。其实我们很多的商品，因为补习班的需求延伸出来 ，DIY 的 STEAM 设备啊，或是解剖课、体验课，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，可以在 LINE@ 里面询问我们哦，找我们有特价。